牛骨髓，今天逮着好玩的。老板跟我买的时候，老板跟我说这里边可肥了。这可不是假的啊，这是纯纯的牛骨髓啊。给大伙儿啊，哈，哈，哎我去啊，老香了。看这油哈，哎呦我去，哎呦，啊，哎呀，这个大。刚出锅的牛骨髓。香。
今天给你们来个稀奇骨髓，来个大个的牛骨髓啊！这玩意儿一吃一口就上头啊，嘎嘎香啊！它叫嘎嘎香，把这来上一个。你们能理解那种喝油的感觉吗？就是我在现在在喝油。再来一个小的，牛骨髓来喽！这个没有多少啊，
牛骨髓。哎呦我去！好辣呀！牛骨髓，
红烧牛骨髓。哟，这么大一个，这么一点点肉，没肉了吗？哎呀妈呀，有点香。哟，来个西西牛骨髓。这个太大了，不太好吸。骨髓中的 plus 啊，看一看这个视频，我能吃几个牛骨髓？大家查着点，一口，哇！有没有从牛骨髓视频关注我的？
你是在作死的边缘上试探我吗？拍个长视频。哎呦，妈呀，这吸不出来呀、啊！从那边整。长视频记得要看完哦。